我听歌呀、掌握喝咖啡的需求，我很满意。活跃，别去较劲。博越是一款会呼吸的 SUV， 第一次进到博越就被它的车内空气净化管理系统所折服了。异味、烟雾、PM2.5在博越车内都显得一焕安心。准妈妈考虑到以后要开车，所以我对汽车的安全性一直很在意。博越配备的智能刹车系统，让我对我们家庭的出行安全很放心。